和字共五筆。第一不撇，第二不橫，第三不豎，第四不撇，第五不捺。禪一結構。和的字義，谷類植物的統稱，禾苗。和本科，單子葉植物的一科。古代紫蘇、谷子。和的詞性分類解釋，名詞。谷類植物的總稱。詩經，賓風，7月、10月納禾稼。唐，李古風詩二首之二，鋤禾日當午，汗滴禾下土。成，余宋代有禾實，二一四部首之一。